森林鸟花园，这里虽然是新竹县，可是其实离杨梅很近。那这里不只有鸟，因为听说呢还有一些猴子啊之类的，就是非常适合带小朋友来玩哦。那跟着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火鸟，火鸟，安小吧，火鸟，鹦鹉，对，有点像鹦鹉，对不对？小鸟在吵架是不是？没有，我听到好多小鸟的声音。哦，你会扶着边边走，对不对？走下坡走好快。很小车。的楼梯，我在爬楼梯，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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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耶！你跟爸爸耶！你要去骑脚踏车了哦。好，我们去骑脚踏车。好，走，爸爸说我们去骑脚踏车。奇怪的帽子，大家看，大家看，不要。
好多小鸟的毛哎，妈妈带给你看好不好？等一下，妈妈带，看妈妈带，有没有好漂亮？有没有好漂亮？什么东西？脏脏的，脏脏的，为什么要这么高兴？啊、小兔子，豆拿拿拿拿，那有嘴巴，小兔子有嘴巴哦，还有眼睛，还有眉毛，还有鼻子，还有这个，这个是什么？牙齿吗？它吃什么？它拿一个胡萝卜，拿一个胡萝卜。我没记得了啦。后面是兔子背包是不是？我没记得没呀。后面是什么？我没记胡萝卜。有你啦，那就没有人帮你泡奶奶了。妈妈出去可以吗？不可以。不可以。你不给妈妈吃小鸟，我去当小鸟。我们飞，耶！躲起来，躲起来！我是小鸟，我有，我们撞到了，我们受伤了。你要不要让妈妈出来？妈妈出去。小鸟，小鸟，妈妈要出去，好，你都不理我，妈妈出去好吗？那你一起进来好不好？一起进来。拜拜。拜拜，等我吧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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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慢慢走啊，要先找好筷子。好，你走太快了，狗狗。